最后一次再回。然后，诶，那手镯是不是跟以前不大一样啊？这期不是神与旅途哦，是不同的版本。不同游戏，不同游戏，但是不同版本吧，应该这样讲。所以它的东西可能跟之前有点大同小异，但是活动就有点不大一样了。你可以说正式走向公测了。所以这集我应该会跟你们介绍的是一些活动，然后手镯可能会跟以前有点不太一样。非常的耐玩。那这边一样，每天上线就记得换你的装备，这样子。你点主角这边进来，那你们观众一定很疑惑，到底要怎么选？而且你现在你就看他的那个等级，好像我们现在就是算59等的。这些热门的地方，就是它真的是很好玩啊！你换到装备，你就是可以随便穿上去。然后再分解，它就好玩在这边。哦，不胡乱啊，就这么猛，哦，就这么猛，那些巨龙，超级好玩的。啊，不过呢，我这集因为我们现在角色不多嘛。我这集要讲的是嘉年华的一些奖励。啊，你要进来 gay 啦。我之前好像没有叫过维纳斯欸。太扯太扯了。所以是新角色就对了。那今天中午你就维纳斯啊，我就给你53哦。那是真的好美啊。没有印象啊，所以应该现在大家都要拼他。